我如果从头来起的话，如果我在年轻的时候，今天回过头去说，哎，我年轻的时候，我希望，我能理解的更好的地方呢，就是说，生活呢，很多东西呢是我们不能预测的。那么我年轻的时候呢，可能在这个生活的过程中，在很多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因为我们那个时代，我们也很努力。那么就是很多时候呢，我们埋头努力的过程中呢，没有停下来，就是或者呢，没有去做一些就是我们年轻的时候，比如说跟你的同学有更多的交流。对我来说，还有一个，就我年轻的时候没有，那时候没有很好的想到应该怎么来孝敬父母。那么我母亲很早的时候就去世了，那么等她去世的时候，我想再孝敬她的时候，我就没有机会了。所以这就是我希望，如果有新的机会，那么这是我希望做的一件事情。